你咋不玩了？搁这干啥嘞？咦，还搁这看几天了？搁这楼底有个快递，去领个快递去呗。啥快递？还是现在让我去拿？叫你拿就拿那些事儿。没事，你这么大吗？对，赶紧打开看看。这不会是你给我买的月亮无重奏那个音响吧？哇塞，这是中间那个音响，给它先放，看看还有啥。说明书吧，这应该是。这个 logo 很好看，咱就不看它了。这两个盒子是什么？看看。遥控板，还有一些连接线。这盒子里是啥？这么沉？这应该是后边那两段。这是放在左边，这个应该是放在右边。哎呦，真大真沉，用料十足啊！好了，咱装上吧。这里咱就按照它的说明书已经连接好了。PS5 上是可以开启 3D 音效的，现在是立体声普通效果，大家听一听。再开到 3D 音效。我们来玩把黑神话悟空试一试。先来听一听它的这个音响效果。听这个细节感，嚼东西的那时候的感觉。从灵魂中迸发出的这个贪欲，哎呦，这珠宝掉落的声音，那个敲大鼓的声音。咱去玩游戏，看一下游戏当中的音乐效果。这果然大屏幕配上 PS5， 还有这个比较好的音效配上 PS5， 玩游戏才是一个完全的体验呀！谢谢你啊，媳妇儿。走。这蓄力的感觉都不一样。吃俺老孙一棍！走你！金属碰撞的声音。这电机的声音都有啊。这一幕太经典了，看了多少遍还是很经典。
来看一下线性游戏天花板，最后生还者。这人物人在哪个方位都能听到啊。哎，怪了，干掉！没掉子弹吗？他捡了一些子弹，冲锋枪，挺耐扛啊。好，那咱本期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大家再听一段音乐，感受一下这个月亮五重奏的杜比5.1.2音效吧。那道符一直都在你头上，张开你的口眼，我这里摘下来给你看。孙悟空如因大闹天宫，无意神身法力压在五行山下，幸天灾满族归于释教，且其人隐恶扬善，在途中变魔降怪有功，全忠全实，加上大牛正德，不愧有战胜佛。那四处翻了上天，玉帝历死3世，只等七仙的离间。